机器的启动步骤呢，第一步我们先要灌机油，机油呢不能太多了，也不能太少了。正确做法呢，你就把机油机器放平，灌进去的时候，机油刚刚从这里能滴一点下来也就可以了。或者呢，看油标卡尺位，在这个 H 和 L 之间的位置也就可以了。刚好了，大家可以看看，我稍微弄一下，它就刚刚已经在这个洞口了。把那个盖子盖上，下一步呢就是灌汽油了，最好加一个漏斗。这个好处呢，就是说防止那个汽油啊溢出到外面，溢出到机箱外面。因为汽油如果说不小心溢到那个机箱外，比如说缸头那边的话，容易导致一旦见火了，容易产生那个火灾，你这个都要注意一点。这里呢是灌水的地方，任何的支气棒要想抽水上来，必须要先灌饮水。灌水呢，只要灌到进水口能有水流出来就可以了。进水口已经流，表明水啊已经灌得差不多了，然后盖子重新盖紧。这边呢是水房的进水管，这是它的螺纹口位置，在这个位置呢也一定要缠到一些生料袋，这呢是起了密封作用。最好的缠到一些，因为很多时候啊，这个地方密封的不太好的话，也可能会导致水泵抽空气，从这里面抽进去。然后呢，活动接头里面一定要垫上这个垫片，有不少客户这个垫片忘记垫了，就是必须要垫的。刚才我们缠到生态袋的时候方向缠反了，但这倒没关系，只要拧紧了就可以了，密封好拧紧，动不了了。这个位置呢也一定要缠上生料袋，然后呢卡箍套到水管内套进去。一定要用卡箍拧紧。最好是安装一个底阀，底阀是这个，也缠了一些生料袋。放上一个卡箍，套进去。然后也用卡箍卡紧。这样一整根进水管就安装好了。出水管的话也是跟进水管一样安装的方法。